反正你好，啊，今日讲这吼，实在讲到使人足生气啦吼。先讲就讲袂听，讲几百届、几千届、几万届啊，还是天天有人呢要从国外，特别是中国呢回来台湾的时候，啊，就要栽灌墙啦。哦，也讲可能讲个烟钱啦吼，还是讲烟钱、烟墙啦吼，就一定要带中国的香肠，啊，不然炸啥？炸哈姆、火腿啦吼。一定爱炸转来台湾，啊，敢有影中国的物件这好价，非炸不可。从5000块第一次罚到罚15000块，今天房检局讲说这袂得啦，先讲拢讲袂听吼。从明天开始，也不管你是什么初犯、再犯，一次抓到第一次抓呢，就罚你20万。之后呢，再抓罚你多少？100万。啊，可是吼，到目前为止，几乎还是天天有人呢从中国带这种肉制品要来闯关，特别是前两天一天就发生17起这一种所谓的夹带肉制品闯关的案例。我们来看看一些图就知道到底问题有多严重。这个是农传媒所制作的图表，从颜色的深浅可以看得出来，8月份、9月份、10月份一直到这个月12月份，几乎1/5中国的省份全部都沦陷了。那不是只有中国的事情而已，我们来看看，只有10月底到这个月10月31号金门的水头码头验出来阳性，什么意思呢？最近的团都团进来了，有检到了，已经有进来，只是我们抓出来而已，这就是阳性的。金门在10月底的时候验出来阳性的非洲猪瘟，11月台中清泉岗机场，11月30号高雄小港机场，12月12号这都是阳性的非洲猪瘟的事件。这是由闯进来，我们有个抓，而且好你在加载啦，抓要要求这有影是有影非洲猪瘟。再来看看其他的这些图，我们来看看这个是由日本农林水产省做的图表呢，就会更清楚、更可怕的一点。你讲台湾做的，好像怎么样？咱来看卖日本做的啦，吼，惊死人。剩下哪里呢？新疆啦、西藏啦、甘肃啦、广西、广东阿未掉，不是无掉，是阿未掉以外，几乎1/5的中国，全部都有所谓的非洲猪瘟的疫情。啊，加在咱一点不能少，一点不能多，台湾还没有，台湾还在这个外面。我们来看看，这个是由公共电视新闻部所做的另外一个图呢，我们其实也可以看得很清楚，这个呢非洲猪瘟蔓延时，你就可以看到那个速度有多快。从8月开始，一直到9月，到10月，到11月，再到12月，中国非洲猪瘟的蔓延的速度跟范围有多可怕。侯西美了，真的不要从任何一个国家夹带任何的肉制品进来台湾。今天再一次来谈一谈，到底非洲猪瘟有多可怕，而台湾现在所面对的恐怕是几乎已经叫做恐怖攻击，甚至有人叫做生化攻击的程度。因为一旦非洲猪瘟进到台湾来之后，台湾的猪只感染率100%。感染之后死亡率100%。如果是这样的话，全台湾的养猪产业，特别是猪产业的上下游，大到像饲料，小到路边摊卖卤肉饭，恐怕无一幸免。来介绍今天四位特别来宾，首先欢迎是农委会房检局副局长杜文真杜副，是主持人与会贵宾，电视机前面的朋友们大家好。台大兽医专业学院的名誉教授赖秀水赖老师，大家好。特别感谢中华民国养猪协会常务理事林秋桂秋桂姐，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资深的媒体人卢燕丽，大家好。明天开始抓到20万起跳，我们来看看。第一次就已经到20万，第二次就直接到100万，从明天早上凌晨就开始生效。违规携带肉品的新财罚才生效3天，农委会决定提高财罚基准，从非洲猪瘟发生国带入猪肉制品，原本首次处罚50000元，提高为4倍至20万元。第二次则从50万元倍增到100万元，全都是因为短短3天又查获41件违规，祭出重罚，希望达到贺阻之效。只是宣传又宣传，还是有人讲不听，到底出了什么问题？我们用中文去宣导，
我们用英文去宣导，可是这些业配他不见得听懂，飞机上我们会改成用越南语去宣导。农委会指出，违规携带肉品多为中国与越南配偶，只能加强宣导。而总统十七号下午也强调，防疫需要全民配合，不能让一包香肠毁了养猪产业。这是国安的问题，这场防疫的大作战必须全民总动员。一包来自这个疫区的香肠，可能就会摧毁那么全台湾猪肉上下上中下游这个产业。面对种种边境防堵措施，养猪协会认为政府很努力做，但边境的人物力需要再加强。另外，网购赠品，农委会自己也说查验有困难，这个漏洞必须防堵。你网购竟然赠品用那个香肠那个在当赠品，我告诉这个漏洞也是非常的大，人力，然后这个检疫权有增加的这个必要，在这方面还要再加强。不让产值超过1700亿元的养猪产业遭受重创。从中国确认疫情以来，农委会持续在边境把关，加重力道。行政院长赖清德指示要成立中央灾害应变中心，并在18号会亲自主持第一次会议，启动跨部会防疫工作。记者林美鹏耀祖、陈昌维台北报道。不过我想那个罚还是有用的，只是可能还有其他的事情要做。我们先来看看右边这一部分，对于旅客的部分，如果你自己偷带肉制品回来台湾的话，罚10000到100万。可是如果你从疫区，哪里是疫区？讲白话就是中国，或是你要叫大陆也可以，中国大陆带回来肉制品的话，本来在今天以前一次罚，第一次卖讲什么初犯无过吗？第一届、头一届都给你罚5万，安尼阁唔惊，不要紧。明天开始，凌晨0点开始第一次就罚你20万，第二次就罚100万了。如果你把疫区的肉制品寄回来台湾，或者是你走私活猪的话呢，这个还要抓去关，最高7年以下的有期徒刑。我再请教一下副座了哈，有没有效果？从5万变成20万？绝对会有效果，因为其实为什么要把这个罚则提高，也就是过去我们3天看到这个情形，其实是觉得还是严重，所以罚则提高确实是会有效果，但是这个吓阻的效果到底能不能达到说让他们真的不带，因为我们的重点其实罚则是一个工具，是重点目标是什么？不要带，不要带，不要带，对。现在因为我们已经抓到很多很多的案例，他为什么非要带不可？是真的那个香肠这么好吃哦？我是没吃到，我不知道，但是就是有当下就是一种家乡味的那种想念吧。我们菜市场那温体猪肉的烟钱蛮好吃，我也觉得我们的猪肉最好吃，说不听，所以为什么要提高罚则？他是不知道你们会给他罚那么重，还是说不知道不能带，还是知道说也会被罚很重也不能带，就是用心存侥幸。你说对了，侥幸心态。因为我们不管在飞机上的宣导，还是存罚单，我们这7种语言的嘛，越南语、泰国语、日本语，在东南亚语言，仅用这7种语言，飞机上广播，拜托我们的外馆，越南大使馆帮他说，到要来台湾，你这要让知道，不可以炸，不可以，也是个，他是想说，反正查不到我们的防疫权，有这么厉害吗？我们的狗狗一定闻不到。抱歉，我们的检疫权就是这么厉害。我们的海关就是这么认真。检疫权啊，是要一例一休啊，伊敢无法度讲。老师你来行，对。overtime 来个所以上好就是卖炸啦。咱即摆权力不足嘛。唔样嘿。我是认为即摆即个发现到安尼夹带肉品回来，事实上我们可以知道，我们台湾的海关呢有多松散，松散的不得了哈。像这次的那个，你说伊那也被躲。哎，这肉片呢，等于中国啊，啊，这中国哦，伊要转来是同我抓一块单落转去啊，这香肠是上届因随便都摕丢的啊，哎，就摕转来，哎，他因可能认为是没有什么关系，可能中国他们也先倒啊，哎，非洲猪无要紧啦，人食袂安怎啊，但是这个东西应该是要先罚跟宣导都要一起来做哈，譬如说你说。像现在开始，我们要 check in， 从中国要 check in 要上飞机的这些，是不是可以请他们帮忙这个柜台？你有没有带这个东西？
好，没有带这个东西会受，有带的话会受罚，先提醒，或者是到了飞机上，哎，你有没有带过这种东西？好，那你有带的话，你到了台湾的海关会受怎么这样处罚？哎，我们的带毒品带什么都有一样有讲嘛，对，像这个你常常听到的嘛，某种程度哈。这个是比毒品更严重。嗯，你毒品就是也许那个一公克、十公克，你就是毒害很多人啊。但是这个是毒害整个台湾产业，那个没有错。所以哈，应该是罚在宣导，那这样就会有效。哎，你赖教授，二十万有够啊？不够，还是一届就该罚一百万啊？你罚二十万？二十万，我相信是已经真重啊啦。二十万，那我红罚二十万，我那动不掉啊，对不？那你一个普通的旅客。罚二十万，那个是很重的，对不对？很重啊！啊，你个第二次，我想你若做好宣导吼，啊，讲有罚则迄路，罚则重，以后已经应该会怎安尼较少抓。哎，副座，我请教，我们现在只要是从中国大陆回来台湾的飞机，我们都会非常加强加重检疫，对不对？其实不管是从哪一班来的飞机啦，那当然中国除了中国之外，其实还有我们有一些重点的那个高风险班机从东南亚进来的。是。那也许从这个图来看好了，大家来看非洲猪瘟，大家都在讲非洲猪瘟，以为只有在中国，其实不是。好，非洲猪瘟其实非洲猪瘟，但从非洲开始，所以非洲嘛，有29个国家都是疫区。OK。29个国家。是。那先进的欧洲呢？也是有很多国家，一共有17个国家。是。那俄罗斯这边，当然我们把它算是在欧洲这边，因为它那时候发生的时候是在这一块上面这边算欧洲，所以有17个国家有是疫情区。Okay. 那亚洲地区唯一只有一个就是中国，所以这几个国家来的班机，只要有查到猪肉。一样的法则。OK， 所以不是针对中国大陆，不是只有中国，是针对现在所有的疫区的飞机。对。但我请教了哈，因为其实我之前的出国都是说好不容易出国一次的嘛，能多玩几个国家就多玩几个国家。我如果去中国大陆买了一些香肠，然后呢飞到某个国家，然后再飞到某个国家，然后呢经过2-3个国家之后，再把中国大陆的那个香肠从第四国带回来台湾，啊，会不会就变成是一个防疫漏洞？啊，不会。第一个，因为你香肠还是看得出来是中国制的，安全也是包装吧，可能包装上面会注明。安全嘛是啊，啊，你要交代啊，对不？你去这个国家，你不掉你中国买了一些，又去哪里买了一些，他都要交代。是啊，但不管是交代哪里，都是不行的，所以都一定会被罚。了解啊，艳丽，我请教你了哈，是安那有人这慢皮安尼先讲讲未听哈？你说20万很痛，确实是，5万对我来讲也很痛啊。应该是这么说啊，我觉得刚刚副座跟老师讲的都很有道理。很多人就是心存侥幸的心态，就是他们会觉得说，反正不见得一定会被查到。那就算被查到的话，有些民众会觉得，就算被查到，那我可能求情的話，对，一哭二闹三三吊，应该就没有事。请问副座，你如果抓到我带中国香肠回来台湾，我跪着跟你求情，讲我就可怜你啦，我薪水一个月才22K，你还卖给我罚二十万，啊，你人啊？当然无用啊！你这么没人性，照他罚他20万。啊不，我俩一关，不然就我土里罪，我俩一关，我一关呢。没有求情这件事。当然不行，当然不行。没有求情这件事，你只要第一次被抓到就是20万，管你是穷有钱就是20万。不过有钱要罚多一点哦。嗯，那怎么办？应该是这么说啊。其实台湾民众一直有长期以来，不管任何的一个法律，我们的民众一直都有所谓的就是刚刚提到的侥幸的一个心态。像我自己常常出国玩的时候，我们的领队、我们导游在国外都会跟我们说，哦，国外有些水果台湾买不到，我们都觉得好好吃，尤其是东南亚有些水果真的很特别。那领队都会提醒我们，不要带回去哦，不要带回去哦，不要带回去哦。明明讲了100遍，有些呢大哥大姐就是觉得想要带回来吃，那。当然，就是检查，就是在海关被检查之后也没有罚钱诸如此类，可他就会觉得说，反正也不会怎么样嘛，所以这种侥幸的心态，我觉得也就造成这一次呢，还是有人明知故犯，而且呢，其实罚则已经提高到20万了，我想多多少少会有一些这个吓止的一些效果。不过站在我个人立场啦，因为毕竟它不是只是伤害到猪只，它是伤害到整个产业，是甚至。就像信中刚刚讲的，它其实已经提高到一个国安的一个问题，所以如果用严法来执行这件事情的话，我相信很多民众会支持的。就是说，你把处罚的金额更提高，或者是有其他的一些做法的话，我觉得大家会更支持。你邱桂姐绝对要让你现身说法了，因为就侥幸的心态，第一个可能说我没用抓到了，
拍摄咱的狗啊，足厉害，绝对会甲你抓到。第二个侥幸的心态，讲我敢那炸一条灌墙尔，你说我摧毁台湾的产业，到底要严重？如果非洲猪瘟进来台湾，导致对恁养猪产业会有什么浩劫？哦，这浩劫是很可怕的。我也是回应你刚刚讲的这个，这个重罚没有效果，这我发表一点意见。我感觉讲咱来搁加强这个宣导。因为有一个外配去查到了，在电视媒体上，我看伊讲他不知道，吼，我讲吼，宣导还要再加强，尤其今麦明仔才开始的吼，第一次抓到就20万，吼，那宣导要加强，像咱最近紧急警讯那个就非常的有效，吼，啊，我感觉吼，今麦迄个邮寄的快递这吼，这个区块吼，虽然现在也是让我们很忧心，因为吼，你像中国大陆吼网购东西，它正品是竟然送那个香肠，我感觉讲这吼，这好像是蓄意被散播，吼，这有关系到国安层级啊。我希望讲那国安局嘿，国安局爱来了解这，看要安那来防范安尼。啊，然后吼，拄只迄教授有咧讲吼，检疫犬咱的权力不足，我感觉讲真正不足啦，因为吼，伫赖台面有一寡的吼养猪朋友的反应，因讲除了讲中国以外，其他地区吼。回来吼，拢无看检疫权底下在执行因的一款勤务，吼，还是讲，既然检疫权呐不够的话吼，咱是不是会当吼咱嘿啊福州这边会当吼，甲咱迄个政府讲多编一些经费，增加检疫权，我感觉讲吼，可以发挥更够较大这个功能安尼，吼啊，我即摆吼嘛足烦恼一项吼，如果那第一日病例入来吼，哦，我们吼政府如何来应应？我现在检疫权吼，那当然是一个方法，可是现在。有一个措施，所有的行李经过这个机场都要透过那 X 光看过，那有里面有肉品一下就看出来，所以如果这个这样的一个查验，那就会查出很多的这样的偷带的，那这样的东西应该是要让这些旅客大家都要清楚，所以我刚才讲的，如果你在 check in 的时候，在要登机要的时候，在飞机上能够广宣导，好，宣导很重要，说这样子会滑得很重啊，那这样的话当然会吓阻。那你如果你已经带了，那你赶快呈报出来，哦，赶快在海关过关的时候说啊，我有带这个过来，那这样也就不罚了，对不对？所以这个现在这个中国的非洲猪瘟，我们可以知道那么多次的香肠。都可以检查出来，是表示中国把很多的感染的猪在利用，或者是说感染的猪杀一杀也到市场去卖，那因为这样的话才会说导致中国在八月初的时候，从那个辽宁那些东北三省那里还不到就差不多五个月的时间就传播到了这个福建，是全国已经22省。都有这样的一个非洲猪，这个表示它的猪的处理是没有全场扑杀，是没有销毁，是那没有销毁，你把这个病猪运这个地方运到那个地方，那就容易把这个病毒散播。所以为什么中国在五个月内就差不多全中国那么广的地方都感染了？一般在苏联也好，苏联是最近的一个很好的例子，它是2007年就在西南部有。但是他花了在2018年花了十几年的时间呢，是他的病毒才慢慢传到他的那个中部去。那这个当然苏联俄国我有去过，我有那时候有跟他们谈过，他们也是都用扑杀，但是后来扑杀到真的是非常困难来控制这个病，因为这个病呢一再变成地方病的时候，因为有野猪的地方特别。是不可能清除掉。是，我今天预言了，我敢讲了哈，中国这个非洲猪瘟要清除掉，可能100年都清除不掉。100年，我这么讲哈，葡萄牙从1957年，好得到，他到了1999年才清除掉，葡萄牙他们猪没有那么多。42年，42年，西班牙是1960年得到。他在1994年才清除掉，好，那西班牙也几百万头的猪而已，那你中国4亿3000多万，那这个猪呢？现在哈，
中国的媒体报道都是他们的那个后院养猪，哎呦几百头哦，我们感染到了，我们都把它已经清除了，哎，都没有一个养猪场，好，像说一万头的，或是十万头的，甚至五十万头的，中国的养猪不是像台湾几千头就很多了，是他们最低可能就是一万、十万做底的，啊，五十万、一百万的多得很呢。所以你看中国这次的这个非洲猪瘟哦，我个人是会认为它会对中国的那个经济啊会造成很大的冲击，所以我们也就很清楚我们现在遇到什么样危险的这种处境啊。不过有一个很重要的观念，真的叫做防疫视同作战。如果作战呢，全台湾就是大家要一起来去打这场仗。嗯，不可以说有些人在前线打仗的时候，你在后面嫌他姿势不好看。譬如说什么呢？我们来看看这个，请导播让我看一下电脑哈。前几天我们在开会的时候，然后大家都同时收到这个简讯。啊，本来紧急警报就可以发这种的。当疫情非常严重的时候，说哎，大家要小心哦。为什么？电视也讲，三四个月前有话好说就讲过了。之前一直在讲这个猪瘟，所有的媒体都在讲，可是还是有人要带，发了一个简讯。当然有不同的讨论，可是说实在，只要政府没做错事，大家应该要支持政府了。换一个角度来想，其实从这半年多来，台湾一直在非洲猪瘟还可以阻绝境外，这个是要肯定防检局、肯定移民署、肯定所有的海关人员了哈。尽管之前可能让大家会有什么侥幸的心态，不过这一次至少到目前为止还成功的咀嚼在境外。可是我再请教一下副座了哈，如果我印象中没错的话，巴西之所以发生严重的非洲猪瘟，是一个巴西的在那个海关的警察，他把那个飞机没吃完的厨余拿回去给他的家人喂猪。你要想象哦，他只是刚好从机场的这个飞机上的厨余拿回去自己的家乡，导致整个巴西变成非洲猪瘟的疫区，一发不可收拾。台湾会不会在小的地方也导致台湾的整个产业浩劫？好像今天吧，那努力啊，刘 J， 我不确定是不是这个啦，但是就是这个中国叫做凤凰卷、肉松卷，嘿，就是那点蛋卷啦，吼，就是能阿里个个个，啊，但是伊这是肉松，对，嗯，咱大家想想啊，这个饼，嗯，啊，这不是烟钱啊，这不是灌肠啊，这个绝对不能带，对不对？对，谢谢主持人给我这个机会，只要有含有猪肉成分、猪肉制品的，拢袂使。大块肉袂使，烟肠袂使，小块肉袂使，但是进来底肉松、猪肉做的不行，所以我们真的也查获到蛮多这个。你讲花生凤凰卷白酒骨，然后花生啊、哦、海苔啦、啊，海苔、哦、没问题，哎，不能偏偏那的肉松不行，绝对不行，就不行。不是包肉松的才会叫凤凰卷，包肉松的才会叫凤凰卷。凤凰卷好像很多种口味，没有没有，大部分都是包肉松。而且因为澳门跟香港有几个非常有名的牌子的凤凰卷，所以呢，从澳门跟香港回来台湾的旅客，他们就很习惯性会买凤凰卷。那副总，对，澳门的凤凰卷、澳门的猪肉、澳门的香肠也不能带，对不对？对，抓到也是罚。澳门就是中国嘛。是啊，对不对？香港、港澳都是中国，都算是，所以香港的这种东西也不能带。进来，对，进来，今天罚五万，明天开始罚二十万。换句话说了，其实也不是只有中国了，你从此之后，你所有跟肉有关的东西，通通不要带回家。是的，不要带回来台湾，最简单明了了，这个你一看就知道这五八收嘛，所以真的不要带，不要再有心存侥幸。但天天都有人这样做，我们来看看。昨天，一名旅客从厦门到金门被海关查获，他违规携带中国猪肉制品入境，处以五万元罚锾，成为非洲猪瘟加重旅客采罚以来的金门小三通首例。过 X 光的时候，发现那个里面的影像有异常啊！打开之后发现有三包那个大陆的那个火腿肠，就是猪肉做的火腿肠，那已经违反那个。动植物传染病的那个办法，那我们就依据那个最新的那个财阀规定，财阀五万块。为防堵非洲猪瘟，旅客从疫区违规携带肉品入境，罚锾提高成5到100万元。新规上路前两天各查获8件，第三天查获17件，违规情形不减反增。专家提醒，非洲猪瘟病毒株非常耐酸碱。
即使经过加工做成食品，也很难完全消灭病毒，因此必须全面防堵路径。那不管是冷冻或者经过任何的加工，因为这个病毒它很耐酸碱的一个特性，所以它能够在这个尸体里头或者是做成这个食品之后还能够存活很久。非洲猪瘟在中国22个省份蔓延，和金门一海之隔的福建省莆田市11月也爆发病例沦陷。金门海关表示已高度警戒，并加强缉毒犬嗅闻密度，希望有效防堵非洲猪瘟。为什么大家要这么担心害怕？就像刚赖教授所说的了，其实在中国的非洲猪瘟，其实现在恐怕那疫情是被严重低估的。包括说有很多可能是发病的这些猪只，可能都还在运送甚至冷冻的过程当中。可是你如果来看看啊，先看右边，你猪肉给冷冻起来，你确实没歹，歹势，这个猪瘟的病毒猪嘛没歹，嘛没死。冷冻猪肉可以活1000天，多久呢？3年。也就是说，今天你把那个病死，因为非洲猪瘟病死的猪只，然后呢，你去给它加工，去给它冷冻，3年之后，你再把它拿回来台湾，台湾一样会变成非洲猪瘟的疫区，你就知道有多可怕。冷藏猪肉100天，猪粪呢，这个病毒呢可以存活30天，在粪便上呢可以存活11天，这个是最可怕，发病率、死亡率都是100%，卡掉的死。再来呢，这有够厉害 ，pH 3到 pH 13。它都活得下去，这种叫世纪病毒啊。然后，不过我们来看看另外一个数据，更简单了哈。发病率、死亡率100%，冷冻猪肉存活1000天，冷藏猪肉存活100天，目前为止不会传染给人类哦，之所以不用太担心人会因为这个而死亡，但你要担心人可能因为没工作而饿死。这个就是接下来会对整个产业造成非常非常严峻的冲击。我够清搞了哈，邱桂姐，太多咱阿未讲到就完全，就是讲啊，敢有影？因为进前咱也有口蹄疫嘛，吼，口蹄疫因为有影是养猪浩劫，即届刚好比口蹄疫搁较吃力，即比口蹄疫较严重咯。安那讲，口蹄疫有疫苗可以打，即无疫苗。这个是没有疫苗的啊，这死亡率是100%啊。不过呢，咱起爹呢做好吼，咱就做啊做境外一款吼。境外这款主角，境外这样做好了吼，会当第一个吼，尤其咱台湾的环境较好啦，咱有台湾海峡，吼，我们是嘿，如果主角境外做好了吼，应该是吼嘿，也款吼可有这第一道关卡就安全啦。哎，啊，他多啊，迄个副总，迄个邱桂姐刚丢了一个问题啦，我觉得大家也想问，当然最好就是冲通主角境外，可是打刚斗狼被用桃蒙气会。每天就是有人闯关，也许他我不知道啊，我调岗的，不然要怎样？第二道防线，万一真的进来，其实已经进来好几次了，只是我们把他抓起来，还没进到台湾的这个养猪场里面去。如果真的进来的话，我们第二道防线是什么？应该这样讲了，我们刚才讲的第二道防线，其实也跟第一道防线是要在一起做。好，那该讲主角境外，当然是包括我们，还包括海关，还包括所有的。我们的国民大家一起，就是不要让他带进来，这是第一道防线。但第一道防线不是只有不让他进来啊，我们这里养猪场，我这摆真正是咱养猪协会跟咱受用地的朋友，大家家己做拍拼，是安怎？家己场够好啊，平常消毒要做，不要让随便让人进来，车子进出要消毒。这第二道防线啊，这个不要单一几百家发生的，不是，起码得爱做。每天的工作就是我们自己的场自己顾好，所以这也是我们讲的，虽然所谓的第一道防线不是走境外才叫第一道防线，每天猪场自己把自己的生物安全做好，这也是每天的自己的保护防线，是自己的养猪场，当然不要随便让人家进来看，每天这是每天都要第一要注意，所以我们用地下回开几号摆回都要回完酸得嘛，自己的场自己顾好，饲料车人入来进出要管制，不可以让我们进进出出，你进来就进来要找找啊！但真正爱一把爱出的，生物安全来做好，消毒爱做，这是每天都要做。我来补充一下，这养猪场，因为阮饲爹基本上拢有在酸度啦。吼，你养猪场吼，爱做好自我防疫，做好，尽量做到吼，
迄敢那会使入来，若会使出去，若袂使入来。所谓车辆，包括饲料、其他啥物，所以很多猪场吼，即摆拢改设备啊。迄种迄啊，做饲料摊拢改来门关啊，明尾入拢做吼，啊，迄啊做消毒足好，即消毒系统，甚至饲料车、底下车吼，过去拢无拢吼，家己拢无迄消毒设备。阮即摆嘛要求房检局一边吼，爱吼算彻底叫人爱来执行，爱做好即消毒即工课安尼。吼啊，低调甲每低调每一栋头前小弄一个缓冲区，可比讲我即摆买底顺顺要顺。三房吼，我都迄衫裤啥拢换起來，吼，就缓冲有一个缓冲区，再入去另外一个吼工作场两迄场域安尼，安都组织这个吼，迄也做这细菌，迄是阮场内住哦，迄款防疫。啊，不过吼，拄只咱主持人咧讲的，吼，迄款吼第二大防线就是讲，万一呐第一个病例入来了吼，咱要啊急速给扑杀，卖去给扩散。我感觉这足重要，包括讲吼，迄也做那第一个病例入来时吼，咱讲吼，迄也做，比如讲。诶，屠宰场，诶，屠宰场改款啦，做迄个拍袂着，咱爱休息无？啊，甚至吼，迄个，即迄个款几公里以内吼，要管制，啊，迄个管制期限偌久？吼，即吼，咱拢爱有只用着知影做提早。今嘛都爱讲好清楚啊，袂使单单入来。对，第一个病例起来吼，入来变来医疗啊，起来就啊，变来来菩萨吼。恁饲滴吼，上重要，咱个看今嘛即情形啦吼。现在我们现在讨论是三分热度啦，是过两个月过大家都没记啊，回族族人偷偷就入来啦，这绝对有可能的啦，因为我们台湾人在做事都是一时哦，你这样说说说但就没记啊，入来我是呼吁吼，恁养猪业者吼，今仔日若是讲不幸一走入来，非洲猪瘟这个毒是啥物啊？是第伊有基因第二型，就是俄罗斯加这个东欧波兰哈、立陶宛加的迄个是最剧毒的，就是讲它感染猪100%死掉，那感染非常的快哈。那你如果说它进来了，我们养猪业者一定会怎样？一定怎样？因为外地田吼的这个肉去。突然死掉就是假的嘛，啊，这就叫为放飞嘛，啊，所以你这个养猪业者吼，如果有异样的时候，有异样的死亡，你一定要马上跟当地的防迄个防疫机构哎报，唔能够讲啊，这个家去像讲咱咧禽流感 H5N6 啦吼，个家去鸡啊个蛋鸡咧。那个外靠，你哪通报了哈？你如果通报后哈，在一个点哈，甚至于一个小小的面，我想现在我们台湾的防疫科技可以把它杜绝，可以把它消灭。阿内副总一定可以把，但是你要通报要。咱这边罚则提高，拍摄了哈，邱国杰，照你讲这边罚则嘛还提高啊？你那业者不通报。隐匿疫情的话，也不能说只罚他50,000块啊，这个是比这个更加严重的啊。我主持人说的对啦，其实哈，有没有第一时间通报？刚赖老师也讲，我感觉业者蛮配合啊，对不？啊，你不配合，你不配合就表示讲你要隐匿啊，会危害整个产业，会危害整个产业，这真的很重要。你像这老鼠屎的，这进去这就飘行的这款的呀。啊，不过啦哈，我再请教。如果全面扑杀，那个意思是什么？我记得很清楚，之前那个禽流感、新流感的时候，上次找赖秀穗赖教授来，然后其实台湾是好几个病毒株，从东部、北部、西部，通通都有。啊，那时候防检局态度就是说，那时候赖教授也建议讲哦，7天内禁载禁运。防检局讲，未使，我武器拢用了，我是要哪用啦吼。结果呢？林聪贤那时候农委会主委起来讲，照赖秀穗赖教授的说法，那个时候的那个禽流感呢压下来，不是压下来，根结啊！啊，咱在谈41,650只呢。啊，所以细数了哈，真的爆发一起两起的时候，赖教授，你觉得潘显安你讲的不好，那个扑杀的范围数量，您过目不及的吗？我讲啦吼，譬如一个你的市场10,000只啦，咱讲起较大咧啦吼，还是10,000只啦。你若伫你的市场发生着，当然规个落爱扑杀。这个防检局有一套标准，他如果在一个点的话，他这一个一定不能动，全部扑杀销毁哈。再来呢，在几公里、3公里还是几公里，这些市场拢袂使叮当哦，
因为猪未使卖出去哦，爱解禁了，因才使卖哦，哈。啊，今天不信，如果有三四个地方，像较早讲哦，台东也有啊啦，花莲也有啊，啊，哪讲各哪有，安尼就全岛、全国拢爱禁改禁运。那按那不安呢吼，你会把非洲猪瘟主要跟流台湾拖出了，你要改消灭非常困难。我拄好讲，西班牙跟迄个葡萄牙拢用三四十年嘛，是是。啊，我个拄好预言讲，中国可能一百年难不法都消。所以副座可能这一块了哈，当然就是希望这边就整个挡住了。可是这一块恐怕现在也开始要很明确的政策，万一怎么样，你如果敢隐匿的话，你会遭受到非常严厉的惩处。然后呢，你如果通报的话呢，你不会有太大的损失，你可能要有一笔基金来因应这个东西。啊，如果真的发生的时候呢，到时候整个扑杀的范围以及整个禁运的范围，可能通通都要现在跟业者讲得很清楚的。有，刚刚提到就是说，其实如果没有通报，不止没有补偿，扑杀也不补偿，还要罚你钱，而且这个不通报，这个害到大家，这真的不行。但是如果真的不幸发生，就刚刚赖老师讲的，如果能够维持在单一点，那怎么样能够维持单一点？要及早通报，卡扎伯叫我都变成呢。啊，那要去隐匿，哦，啊，你要顾着朋友，伊要跟你隐匿，你搞隐匿，无通报。其实我给你载出去，啊，给我载出去，过去买啊，好，啊，这个人家的害得别人啦，哈。所以就是说，要怎么能够控制在损失最小、单一点，那就要及早通报。好啊，甚至你看了隔壁有底下小号个人有拜托的，嘛是报一个啦。这是为了大家好啦。会有什么症状？就是那个大便有血，对，尿塞、尿回。会死嘛？会死，第一个会死啦。第一个死真侪，啊，死几下才死啊？啊，会放血嘛？放血。好啊，这伊个高体温很高嘛？哈，你刚才看这几下，一死你就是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症状。啊，那像讲，阮是兽医哈，阮阿公去甲刀甲破一下，先就知影嘛。迄内面的病变足特别的嘛，一日看就知影，所以。第一诊断的时是足简单的，是对黄检局袂使去讲哦，我着等淡水诊断出来，啊，我再过来扑杀，迄袂用的啦，当场就爱封起来，当场就爱甲扑杀。所以养猪业者都好心的，你若发现你的猪啊突然间澳住啊，先报黄检局，死几啊只，死真侪只，比如讲你饲一千只的。啊，你阿咪四十外只，拢无啥物症状，啊是讲有看到有即个，有当时放血啊，阿未死进前吼，也放血粒啦。啊，放血粒，它是可以一边拉着血粒一边吃饲料。我想来印象较深刻，因为我爸去滴美国美岛诶外来恶性传染病实验室，他那感染的猪吼，人实验感染的，是，一边拉着血便一边在吃饲料，你只要看过一次，你就不会忘记。那解剖开来，就像刚刚赖老师讲的，那个病变是非常典型、非常明显。好，所以其实咱动物传染病防治条例一个人工作检测，感染就是确认感染，可能感染，并且有可能感染，或是你怀疑他有感染，都可以做处置。所以刚刚赖老师为什么讲，讲去现场看，看我们掉，该当该处理的，谁处理？是，免阁叫赖秀水啊啦吼，你该，啊你处理就该处理啊。你叫我来晒啦，但是唔当讲过，哦，我就爱甲这个叫做样本送去，这个叫做。但是台南高雄要叫你，可能爱隔两工啊，就东港会使处理，跟处理。送实验室确诊还是会做。我们来看看什么是非洲猪瘟，为什么这么可怕，而蔓延的又这么的迅速。非洲猪瘟到底是什么病毒？为何让台湾如临大敌？是一个高传播性跟高致死性的病毒，所以当猪农在他的猪场内发现猪只有异常大量死亡的情形的时候，就必须要赶快通知当地的兽医跟地方防疫单位去做一个处理。它的典型病变包含脾脏肿大变脆，从深红到黑色，淋巴结肿大出血坏死，肾皮质出血点或血斑，全身浆膜面出血。感染非洲猪瘟的一个猪呢，它会下血便。如果感染一般我们台湾有的这个猪瘟的话，它是不会有这个血便的。中国从八月开始传出疫情，截至12月14号为止，已经有22个省份沦陷。疫情延烧的原因，有80%是透过厨余或生猪调运时未彻底消毒所引起。在两岸互动频繁的状态下，台湾面对非洲猪瘟不可不谨慎。而且农委会推估，病毒一旦入侵，整体产业损失可能高达2000亿台币。最坏的情况呢，大概就是应该会超过2000亿。
目前非洲猪瘟没有药物可以治疗，也没有疫苗可以施打，对猪的致死率更是100%。尽管政府一再宣导并加重罚则，还是有不少旅客携带违规肉品入境。另一方面，政府又要如何有效监督厨余都经过高温蒸煮再喂猪，也是个问题。面对非洲猪瘟这个超级病毒，台湾做好准备了吗？不过燕丽就来请教你经济的这个专业问题了，我们来看看台湾养猪产业了。这说实在可能还有一点点低估。我们来看看2018年5月呢，台湾的养猪的户数有7240场，7000几场，比起低，起几只呢？539万只，嗯，养了540万头猪，一年呢活猪产值就有755亿，出口量值呢，2017年呢，这个猪肉跟肉制品出口1700公吨，3亿4000万台币。大部分都是加工肉，然后呢，如果你连的这些像是饲料的、动物药品的、畜牧资材的、屠宰加工的、运输仓储呢，年产值总计高达1600亿，从业人口大概70万，这个还没有算说卖路边摊的、卖卤肉饭的、卖排骨的、卖一大堆有的没有的啊，做肉收这通通拢都算在来了哈。我们再来看看，我们印象最深。到现在我还没有办法除变成不是疫区的这个口蹄疫。1997年，我这省台湾里在当啊，嗯，20年了，20多年了，21年了，21年前，农委会说台湾爆发口蹄疫了，然后呢跟 OIE 通报，猪价从每百公斤4000块腰斩一半，之后还是掉。病毒呢，说可能呢是跟中国一样，是从中国走私的活体小猪或生鲜猪肉带来的，但病情也很严重。可是其实现在有疫苗，但是非洲猪瘟没有疫苗。影响是什么呢？从1997年开始呢，全台呢30%的猪都被杀了。嗯，所以现在也许是40岁上下的那个男生了哈。可能那时候都有去搬过猪网，迄阵啊做兵的，20年前做兵的，即马可能也印象很深，去搬那个猪的尸体，也足恐怖的。然后呢，一年少了5000户的猪农，饲料厂、肉品厂通通都倒了。然后呢，日本最重要的市场没了，到现在我们还是不能出口到日本，因为我们还是疫区，整体经济损失超过1700亿。对，没错。那所以其实呢，像之前包括农委会或者是其他的一些相关的一个单位都有评估过，如果这次这个非洲猪瘟真的是来了台湾，然后引发了这个一连串的一个这个蔓延的话，当然我们的损失可能不止1700亿台币，甚至可能会更高，超过2000亿以上。因为就像信聪刚刚讲的，因为这些数字我们还没有把周边的其他的商机通通算进去，比如说有很多人就是。卖勉强的啦，那庙口呢？对，然后甚至那些肉干，我打你摆拢菜，只要被供完呢。啊，你又喜欢还没供完呢？不要那边。供完我超爱吃的，尤其是现场做的超好吃，超 Q 弹的哈。好，那更不要说有很多观光客来台湾，他们会指明买几个伴手礼的肉干，那也是这个猪肉肉干嘛哈。是。所以我相信这整个产业上中下游这样子看起来受冲击的数字应该是绝绝对对会超过2000亿以上。而且刚刚信聪也特别提到，其实我们在发生口蹄疫之前，我们台湾整个养猪养殖的一个产业其实非常蓬勃的一个发展。当年的我的数字如果没错的话，当年1997年的时候呢，我们养猪的这个数呢是1070万头，那刚刚信聪的数字是现在只剩540万头了嘛，所以确实1400多万头。对对，那所以其实它确实是呈现一个比较腰斩的一个状况。那大家本来整个养猪的一个产业本来就比较辛苦，而且其实大家也都知道，目前很多的业者几乎都是在中南部算是比较密集的一个区域。那如果说真的就是万一很不幸，当然不希望这些事情发生哦，就是说万一真的是
这个疫情进来了，然后范围是比较大的话，但我相信我们的官员也都有一连串的 SOP 的一些处理的一些机制啊。那如果真的很不幸发生的话，我想对于业者来说，但会产生某种程度的一个冲击，这个是业者的部分。那站在民生消费的部分，我比较担心，我更担心是这一块，就是说其实每一个层面会有不同的一个冲击，因为刚刚私底下我们也跟这个赖老师有讨论到，就是说以中国目前疫情蔓延的速度跟幅度，绝对应该不只有五分之四，因为呢，就他们过去不管是这个 SARS 或者是其他疫情的一个状况，多多少少都会有一些，我们不敢说隐匿啦，他可能就是没有往上呈报，所以五分之四是官方流出来的数字，那大家都知道，按照过去的一个历史经验，真实的情况绝对会比官方公布的数字还要来得严重。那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昨天大陆官方的一些不管是官方或者是民间的这个学者，他们评估出来一个数字，就是他们认为这次的非洲疫情对非洲猪瘟的一个疫情，对他们猪肉价格绝对是会一个狂飙的一个状况，所以他们预估明年猪肉价格至少会大涨25%以上。那就像刚刚这个赖老师已经特别提到，就是说他会对中国明年的 GDP 的成长率是形成非常大的一个杀伤力。那你经济的状况已经不好了，可是你物价又上扬，因为其实猪肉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民生的必需品，当你猪肉价格上扬的时候，你会带动其他的物资同步上扬。所以我想，如果说台湾，如果我们真的也不幸发生类似的事情的时候，我认为民生物资也会同步的往上扬。所以这一块不仅是我们的这个农委会啊，或者是其他的一个相关的一个部会，我觉得应该要有更完整的 SOP 的一些因应的一个策略，包括物价稳定小组诸如此类等等。是啊，不过秋桂姐，请讲，21年前发生口蹄疫的时候，你刚好在从事养猪行业。有，我年轻养到老了。年轻，年轻。我想你才30多年轻啊。迄阵啊吼，迄阵啊，甲这个甲咱的媒体小姐咧讲的无啥共。迄阵啊，猪价是吼跌到谷底。一般吼，那时候的市价是拢超一公斤毛猪去花拢50块，博到了10几块尔。夭寿。对对对，也没有人敢吃猪肉啊！哎，画面上你每天每天咧报拢咧扑杀迄个画面，哎，小姐拢唔敢食猪肉，拢博到剩10几块尔。嘿，是那么。啊，你饲猪的都真济哦。哦，有一个真啊，无爬无上起啊，很难得。所以即届这非洲猪瘟吼，对饲猪吼真正冲击嘛就大，尤其上届烦恼就是咱迄养猪的。嘿呀，是青龙第二代，因为因即马拢像阮囝嘛，拢入来接啊。因即马等下接了吼，拢接受咱政府的这辅导，吼，拢要拢吼改变饲养方式，啊，爱改善迄个设备，啊，拢投资呐，借了几千万，几拢几亿，安尼拢投资落啊。啊，即马非洲猪入来，少年啊，真正讲非常沮丧，对因来讲吼冲击很大，伊拢唔知影讲啊以后吼前途茫茫，弄迄个感觉。我们来回顾一下，中国吼，中国猪价会刚才那个卢小姐讲的是对的，好。你那非洲猪瘟发生一段期间以后，因为猪量会减少，那会死亡，养不起来。是驾崩，哎，驾崩之后就起来了，因为它没有猪肉嘛，没有猪肉可以。中国是60% 的肉类是从猪肉来的，是每一个人吃差不多也将近40公斤了，那平均我们台湾也是，现在是听说37了哈。那这样的话，他如果没有猪肉，他就要下进口，好像美国啦，或是到其他国家进口，那这个猪价就会猪肉就会上涨。所以总而言之，所以他讲的是对的。无论如何，千万不要让台湾变成非洲猪瘟的疫区。一旦台湾变成非洲猪瘟疫区，那个下场恐怕会比21年前的口蹄疫更加严重。我们来看看21年前那场口蹄疫对台湾造成什么样的冲击跟浩劫。1997年3月，台湾爆发口蹄疫大流行，全台4/5的县市受到波及，总计扑杀380万头猪只，猪价崩盘，损失超过1700亿元，对许多猪农来说是一场噩梦。扑杀以后全部埋在这里啊，这边挖了怪手挖了一个洞啊。这里挖了一个大洞在那边呢，几千只猪一夕被扑杀。当时患病的猪只数量实在太多，很多猪场只好挖坑活埋。刚开始扑杀的前两三天，各县防治所都还有办法应付。到了3月下旬后，3月下旬到4月中旬，那是一个
猛暴起啊，几乎扑杀都没有能力了。被防疫专家称作是病毒制造机，口蹄疫病毒是一种恶性传染病，猪只一旦被感染，口鼻、体脂、乳房会产生水泡，还会脱蹄倒卧。病毒可以透过空气、口沫传播，虽然人不会得病，但病毒可以在人的鼻腔或咽喉存活48小时，再次传播给猪只，散播的速度极快，防疫单位几乎防不胜防。第一天吼，看到一只猪有口蹄的时，第二天就十几只，第三天规场拢总看到啊。历经21年防疫，台湾去年已被世界动物卫生组织列为施打疫苗非疫区，疫苗注射率已超过90%。农委会宣布，从今年7月1号开始拔针，不再施打疫苗。不过，学者认为，拔针后才是另一波防疫工作的开始。如果说有人偷偷还是继续打疫苗，那这个就会躲起来，那我们就没有办法把这个台湾岛里边所有最后的一些病毒残存的病毒把它揪出来，那这样就会空亏一篑。只要一年内没有新病例，也就是到明年6月30日为止都没有疫情传出的话，台湾在后年就可以从口蹄疫区除名，猪肉渴望恢复外销。猪农期盼台湾的猪肉能再次回到国际市场，关键时刻千万不能再度沦为猪瘟疫区。好心们啊，好不容易撑了21年，台湾终于可能可以除名，可以再次出口到日本，继续可以维持猪农的生计的时候，卖过去猪那来冲击的上面非洲猪瘟啊吼。可是我们来看看，真的是很奇怪呢，他还拢讲未听，教未行呢。包括说之前呢，说最高罚你15000的时候呢，那时候从9月1号到12月呢，罚了319件。其中呢，过半以上是中国，然后另外呢都是来自于越南。12月提高罚则了，14号说最高罚你100万，这个时候呢也罚了41件，然后呢再提高罚则，然后12月15号，光一天哦，一天而已就查17件哦，是查到抓到这款的哦，一天就查了17件，这个是查了之后是不是真的带有非洲猪瘟？我们来看看。这个其实已经好几次了。10月底的时候，金门水头码头发现真的有非洲猪瘟的病毒。11月13号的时候，台中清泉岗真的有所谓的非洲病毒。再来12月初又发现2起有非洲猪瘟病毒。我再请教一下副座，刚刚一直在强调防疫视同作战，所以你们前线官兵去打仗，我们后面要支持你们，但后面的一般民众还可以再做什么？所以我只能说，真的是全民防疫。第一个，千万不要带肉制品进来，因为要享用就在国外享用完之后就不要再带进来了。第二个，我们今天其实很多网络的民众非常支持我们，因为收到不会干洗胃米家，因为主动搞好滚，因为他是被邮递的，他不是要订购这个东西，他被寄到了。我如果买个狗物，他送我一只猪肉香肠，我赶快打电话给房姐，开心打完工，我来处理。好，所以我觉得这一点，你不会罚我20万哈？当然不会，你是被寄送，不是你要订的。好，所以我觉得这一点来讲，这次真的是全民防疫，大家动起来了，就是说，哎，这件事情是不对的，马上来告诉我们。所以我觉得这次有达到宣导效果。那当然，电商平台上面也很帮忙，因为也发现这个事情，他们主动透过他们的那个商业的契约，告诉他说，摩哥加进了米呀，这个东西不能到台湾来的，连当正品都不行哦。所以我觉得这次真是全民都有动起来，包括电商平台，包括我们的在边境的帮忙的海关啊、海巡啊这些单位，大家都一起动起来。我看到是像是那个虾皮啦、PC Home 啦，这个都很支持。淘宝支持不支持？支持。支持淘宝支持、哦、对淘宝他们做两件事情，第一个就是跟他们电商说，这个包括赠品都不能寄来，第二个他在他们的网络设计，只要你下单地点是在台湾的，拍谁订单不成立，就这样子。哦，就是肉制品订单就不成立。对对对对，你知道写说要寄到台湾来了，他自己就把你说屏蔽掉，拍谁这他就说这个订单是不会成立的、okay. 因为不能寄到台湾来。哎，教授，那我们是讲支持政府啦，但是政府可能在想法跟做法上还是有要进步的一些地方，那是什么？我想这个，因为非洲猪瘟进来的路线是非常非常多了，像这个香肠啦这一类肉品带进来，这是一条路哈。是，那这条路是几率是很大的哈。那另外还有很多条的管道，譬如说你在台湾养猪的，他到中国去养猪。哇，那这些人是非常危险的。我刚才有跟副座讲嘛，这个应该名单把它
要归类起来。他如果今天进中国回来的时候，入境的时候，我们就是要你怎么做？为什么？这个猪瘟不是不会传给人吗？不会传给人，他在那个他是不是空气传的？但是这个病毒会附在那个尘埃里面。那你到了猪场，那个我们呼吸会把那个病毒吸到我们鼻腔里。那鼻腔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温室啊。那病毒在这里可以存活七天八天，一个礼拜。昨天去中国参观养猪场，拿到病毒吸在鼻子里面，今天回来到他的机械性的带过来。这个情况我们是最怕这些。台湾有猪场，中国也有猪场。OK， 好，那旅客方面呢？如果他没有到猪场去，那个几率是比较小。是，那你如果是去参观这个猪场的话，那希望你回来，你一定要不要去接触这个猪啊。那有一些呢，猪场像台湾的一些猪场，你请那个东南亚的人来看参观你的猪场，那这个也不行。这个一定是非常危险，所以这个管道不是只有说就这些香肠啦、那个还有其他很多的管道是啊，所以这个整个要全民动起来。那最重要的就是说你要把这个病毒呢杜绝在这个境外，如果进来的话那就很危险。我刚才有讲不要三分的热度啊，你那三分的就多了，你过两个月去吼，啊，可怜过一个新闻爆起来，那这种未记啊，啊未记啊，遐香肠都过偷偷啊在提起来。遐冷冻会使换三档呢，对啊，啊，所以你这款的防疫吼，都爱持续下去，因为我都好讲了，中国的这个非洲猪瘟无可能啊扑灭，短期内扑灭啊，但中国的这个非洲猪瘟一定会威胁到。我们东南亚的国家，特别那些防疫做得不好的，越南也好啦，泰国也好啦，或者是说这些这个菲律宾也好，都很危险。邱桂姐，你给政府一个建议啦，安全保证了。我第一点吼，嘛是建议咱政府吼，爱做好吼，万一第一个案例进来是安那来应用，因为要定点清楚，对养猪业是非常重要的。啊，第二，除以政策官12月13号有开会啊，难得产业拢有共识啊。如果因啊吼，无法度好，你讲去服务国家，这个。Tap, ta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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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ap，人生第一次坐飞机，第一次出国，对于来自孟加拉的夏哈娜来说，联合国的维和任务不仅仅是为了一份自由的梦想，更是摆脱经济困境与绝望的机会。周四晚间10点，记录观点，妈妈离家去当兵。这个世界无时无刻都在改变，但是改变世界可能吗？有人用付出改变生活的环境，有人用行动号召改变的可能，有人用改变把不可能变可能。你生活中也有想要改变或正在改变的人事物吗？感动99改变进行式邀请同学们用镜头记录下你我身边的改变故事。2019公视青少年创意表演营来咯，从基础的声音共鸣练习，建构角色台词的情感和动作，开拓形体的想象力与表达力，分享彩妆如何辅助表演，以剧本片段现场排练呈现，邀请13至18岁的青少年朋友寒假来公视装演青春，开启细胞，名额有限，报名要快哦。